警报再次拉响，美国联合15个国家共计3万多兵力展开大型军演。美军高官直言，向中国传递重要信息，威慑性直接拉满。看来中方要尽早抛弃幻想了。据环球网报道，由美国和澳大利亚联合举办、15个国家共同参演的护身军刀2023联合军演已经拉开帷幕。此次演习将在澳大利亚附近海域进行，参演人数超过3万人，也是护身军刀系列演习里规模最大的一次。护身军刀系列演习最早在2005年就已经开始，每2年举办一次，主要以美澳两国为主导，目的是为了增强美澳两军之间的联合作战能力。今年的演习除美澳两国之外，还拉上了包括日韩在内的13个国家进行参演，演习范围巨大，涉及澳方多个地点。演习科目包括陆空作战以及两栖作战。演习开始的第2天，军演部队便在澳方的谢尔沃特湾进行了实弹演练。美军的海马斯火箭炮、F-35B 战斗机、AHIZ 超级眼镜蛇武装直升机均在此次演习中亮相。日本方面也在此次的军演中派出了自己的出云号航母参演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日本自卫队首次在澳大利亚试射了12枚反舰导弹。在接下来的军演日子里，日本还将继续参演两栖作战，并试射研发的中程弹道导弹。要知道，这些导弹要是在日本进行试射，恐怕会给日本带来很多争议，但在澳大利亚就好得多了，他们可以尽情的去测试导弹威力和相关数据。对于此次军演，外界普遍认为这是西方国家又一次针对和威慑中国的体现。在护身军刀2023的开幕式上，美海军军官曾表示，这次的军演就是要向中国展示美国和盟友们有共同的核心价值观。共同价值观无非是想趁此对中国秀肌肉，给15国找一个对抗中国的借口罢了。这是个十分危险的信号，是破坏地区和平稳定的体现。据此次联演公开的照片显示，联演的预备物资储备点几乎都设在了中国周边，像日本、韩国、新加坡等都是战备物资的存储点。从军演的科目上来讲，又是空中作战，又是两栖登陆。如果是针对中国，那很明显，这次军演就是奔着假定发生台海冲突去的。看得出来，美国已经在为台海冲突做准备了，甚至已经在中国周边设立了这么多个战备存储点，为的就是当未来一旦局势有变，美国可以立即从这些地方抽调相应物资兵力前往台海进行增援，以此来降低美国因地理位置原因而导致的战争风险。近段时间以来，美国高官频繁访华，企图降低两国紧张局势。现在看来，做的仍是表面功夫。其这样做的目的，无非是一方面可以给美国军方争取时间，使他们的部署更加周密；另一方面，也可以看看在访华的过程中能不能达成一些有利于美国的合作，来最大程度的实现美国利益。对此，看来我们也要抛弃幻想，早做准备，尽早将自己的军事实力再次提升一个台阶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聊。